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小坤的迪迦奥特曼来到了海边玩啊。你看这里的风景呢，非常的漂亮，对吧？走，我们现在去那边看一下，那边的这个沙滩呢，好像会更大一些啊。去抓一抓这个鱼也是挺好玩的。海绵宝宝，你看这个山迪、海绵宝宝、章鱼哥和这个派大星来到岸上干什么呀？啊，他们不是应该生活在海底的吗？啊，怎么跟我们人类一样来到了岸上呢？好，刚好我很久没有见过这个海绵宝宝了，要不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到他的身边玩一下，跟他一起玩，好吧？跟这个海绵宝宝一起玩啊！哎，小兄弟，啊，你们在这里干啥嘞？喂！好吧，没想到这些海绵宝宝竟然是坏的啊！他们4个人联合起来把我给打死了呀，是不是啊？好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现在继续过来啊！这一次呢，我要带上武器了，因为这些海绵宝宝已经变成了坏人，我们得注意一下了。你看，他们现在看到我又过来了，看到没？哇塞，这么远都要打到我啊！啊！我的天，现在这海绵宝宝都这么飘了吗？哎，他们失误了，你看，自己人把自己人给打死了。好，现在呢只剩下一个章鱼哥了啊！好，我还打不死你啊！来，带上我们的这个狙击枪。你看，这章鱼哥也是被我打倒了，但是这3个不是我打的啊，是他们自己人把自己人给打死了啊！哇，真是可惜，没想到海绵宝宝他们也会变成坏人啊！那么今天呢就玩到这里，我是小坤，拜拜。